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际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其如离山地，拈花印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
收元显化在谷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鞘，无影山山前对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锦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佛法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刻，一刻再扣3扣4扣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鞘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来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难不来侵，要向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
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意马，念无声。方列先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里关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时空在后空时空空列空空八空九空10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骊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贵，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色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日至心常持念，善哉八难不来侵。现在八难不来侵，要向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意马，念无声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
神，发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行领36圆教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精炼弘法显神通，则起造气，则日月陀定，身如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人人香儿女，火光肉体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聚等空，十方天兵护我家，有弥勒去成功，永远领导归家军，到山崖弥勒尊，护法建立稷下神，少妇男女为正宗，爱我照下真灵众，家当因邪神不敢来近身，现在你变神通道，十念两变超生十念三变神鬼怕，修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时空轴回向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，赵朝明，金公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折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地藏佛，地公佛真了解患者他行无形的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理解病魔折磨，令其身体的早日恢复，令其身体早日恢复康复，令其康复增长，令